燕青呢，是36天罡星当中少有的撑到了第119回。我们知道他们最后一战打方腊的时候叫十损其八呀，就是10个人就死了8个人，就那么大的这个伤亡比例，燕青呢撑下来了，撑到了第119回，最后呢留了一封书信，然后就走了。他留的这封书信呢，是我们今天我重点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东西。他这封书信呢，我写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燕絮纷飞自可矜，纳还官告不求荣。身边自有君王舍，洒脱风尘过此身。这首诗呢是写给宋江的，别人是看不懂的，只有宋江这一看到这些话，这字字诛心呐、啊！这个就是宋江，宋江是最明白的，因为他跟燕青之间是有一些发生过一些不愉快的，并且还是他自己心知肚明，燕青也心知肚明。那么，我们就说这首诗，这首诗呢，其实表面上来看，第一句实际上是在这个抱怨。说这个宋江啊，曾经当着众人的面批评过我一次。这个就是要说回第110回，燕青在这个丘陵渡设宴的时候，设宴就是用弓箭射这个大雁。当时有一个背景是，他们打完这个王庆。打完王庆，把王庆处斩了以后，这又是一个帮朝廷消灭了一股恶贼势力，有很大的功劳。在班师的时候，回去的路上，然后呢，就发现这个在山上，在那个在一个山区里面，然后宋江呢。就突然发现天上有很多雁，大雁。这些大雁呢，我们知道大雁一般平时就是，非常整齐，有序列啊，一字形或者人字形的飞。但是呢，宋江却发现当时天上的大雁零零散散，高的高，低的低，也没有那种规则的这个一字形或者人字形。于是呢，他就去，突然又听到。这个有很多喧哗的声音，原来是他的众兄弟在跟燕青等人就在那玩游戏。什么游戏呢？就是燕青在刚开始这个学射箭，但是燕青是个天才，一学就学得特别好。刚学的这个初级的水平，就是已经是百发百中了啊，射了很多只大雁下来。宋江呢，就也。没有去深究，就想当然地认为这个雁大雁的这个阵型乱了，是燕青搞的。燕青在这射，导致了这个大雁乱飞，高的高，低的低。然后呢，他就批评了这个燕青。他批评了这个燕青呢，说的那就是很委婉，但是杀伤性巨大。他怎么说呢？他说：“你看这个。”我们梁山的众兄弟，我们不就像这些大雁吗？整齐的在一起飞。你这个结果，你射死几只，然后是让这个大雁们失去了亲人，失去了兄弟，这样好吗？然后紧接着还不过瘾，又搬出一套理论来说，大雁是有德之禽，它是有德的一种飞鸟。然后呢，仁义礼智信五德俱备，如此之有德之禽不可伤也。这当着很多人的面呢，就把这个燕青就这样就批了一下。燕青是还是蛮委屈的，但是呢又不好就是辩解的，因为他知道这个宋江当时心情也不好。宋江批评完燕青以后就写了一首诗，这首诗我也抄下来了。也是有雁，我们看这个，
它叫"山岭崎岖水渺茫，横空雁阵两三行。忽然失却双飞伴，月冷风清也断肠"，写的就是有点很沧桑低沉，很压抑。然后他写完这个诗呢，还让那个公孙胜看了一下。那公孙胜呢，当时呢，也是梁山的这个三号人物了，三号人物。然后呢，就看了这个以后呢，然后就去跟宋江告别了，说找了个借口，说当时这个我师傅说我这个，在这个时候就应该回去了，我师命难违啊，所以我得回去了。其实这里面有一个值得玩味的地方是什么呢？就是《水浒传》当中啊，这个作者啊，他对很多事情呢，他觉得是有迹可循，有很多事情冥冥中是有天意的。那比方说，他如果公孙胜先走，他看到这个大雁，如果再写这首诗，顺理成章，没问题。哎，这个雁阵三两行，这个失却双飞伴，是吧？一个残阵。但是当时的情景是，并不是这样啊。当时他们这所有的大将还都在，所有的这个重要人物都在，还是很团结的。只是他的发现了大雁，只是他的这个心绪出现了一点变化，然后他预感到这个我们就像这个大雁一样，要劳燕分飞，各奔东西。所以呢，他是先有的这种心境，就是已经预判到有这种可能了，紧接着就出现了第一个离队的大雁，重要的大雁，就是这个公孙胜，入云龙公孙胜，公孙胜就走了，相当于这个就是在，在这个梁山的这个鼎盛时期就急流勇退。成功的最典型的代表公孙胜，然后呢，然后紧接着就打方腊了，打方腊，然后紧接着就十去七八，100多个人，最后只剩下20几个人，就那么惨的伤亡，但是燕青呢，侥幸存下来了。他们以为打完方腊天下太平，他们立下了这个汗马功劳。对这个大宋啊有再造之恩，自己怎么说也能封一个什么类似于枢密使啊、副枢密使这一类的官吧？结果不仅没封官，然后还把你想办法给除掉了。就在你除掉的这一前面，燕青看透了，燕青预感到，就是他朋友告诫他的。雕鸟尽，良弓藏。所以呢，劝诫卢俊义，卢俊义不听，他自己就悄悄地走了。那么我们然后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故事以后，我们再看燕青的这是给宋江写的这个诗，我们再品读一下，这个就是对宋江的这个杀伤力是非常巨大的。首先就说了"燕絮纷飞自可惊"，当时我设宴的时候，这个。你看到大雁，在那儿孤零零的在那儿飞，你以为是我造成的，其实并不是，你冤枉了我。那还刚告不求荣，这个不求荣，说我不求荣，但是给你意思就是你宋江，你求荣啊，你太把你自己的荣耀名誉看得太重，让我们这些。兄弟们为你出生入死，去为了你的荣耀，这个不是我所想的。第三个，身边自有君王舍，因为他们都是草寇啊，梁山草寇啊，他们实际上都是有戴罪之身。而宋江呢，就想着就是我要通过皇命啊，通过领导，需要通过朝廷的命令，把我们每一个人都洗白。不仅洗白了以后，然后还要加官进爵，光耀门楣。但是
燕青怎么说？燕青说：“我不指望你领导靠山中央皇帝给我一个特赦的命令，我赦我自己，身边自有君王赦。我就在我身边，我自己把我自己赦了。我的心里，我把我自己赦了，我心里光明磊落，我自然就无所谓赦与不赦。”最后洒脱风尘过此生，我是想要那种自由的，而不是像你一样想非要挤到这个皇帝身边去做一个济世之臣。所以呢，这就是就这首诗呢，就是为什么说就宋江读得最清楚呢？因为句句都是在这个在点拨他。说在敲打他，说白了就是燕青给他的写这首诗呢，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走呢？就是因为我们三观不合，我们价值观不合，我们的以后的人生理想目标不同，如此而已。当时我在梁山的时候，是因为我们结义，我们有誓言，我有这么多兄弟在。如今我的兄弟七七八八都。死的死，残的残，然后的战死疆场的战死疆场，然后这个圆寂的圆寂，隐居的隐居，散的散。现在呢，这个梁山已经都不是当初的那个梁山了。所以你宋江，你继续去追求你的荣华富贵，你继续去走向庙堂，而我呢，就走向这个四海。天涯无处不是我家，对吧？这符合我的心性，我崇尚自由，所以燕青就走了。那么这个燕青就这样走了。这个当然，宋江后来就被赐毒酒就死了。那么在燕青眼里，宋江呢是一个跟他这个个性这个价值观完全不同的一个人。那么宋江又究竟是怎样一个人呢？我们下期再讲。